王光美珍贵的老照片，第一张幼年萌照，第四张与刘少奇的合影。王光美1921年9月出生于北京，20世纪40年代初求学并任教北平辅仁大学，父亲王志昌毕业于早稻田大学，曾担任农商部工商司长，母亲董洁如出生于天津富商的家庭，受教于北洋女子师范大学。王光美在家中排行第七，有6位哥哥和4位妹妹，那则是家中最受父母宠爱的孩子。现在来一组王光美珍贵的老照片，一起来见证这位气质优雅的大家闺秀。看完惊艳。1946年10月，国共内战爆发，王光美告别父母来到了延安。他第一次来到枣园刘少奇的窑洞时是在1947年春节之前，刘少奇问王光美来到延安后的工作生活情况，王光美则告诉刘少奇道，我到延安以来就像小学生一样，一切都在重新学习。最近中央军委直属机关动员大家到边区参加土地改革，我已报名到农村去。当时刘少奇年长王光美23岁，此前已经有过5次婚姻和5个孩子。王光美慎重考虑后嫁给了刘少奇。1948年8月21日，王光美和刘少奇举行了朴素而又热闹的婚礼。婚后王光美相夫教子，典型的贤妻良母，把自己的精力献给了刘少奇的工作和他们这个家庭，他们一家也成为中南海里最有名的幸福家庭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